dangerous to play dead to you. 他在哭泣。我牵起是手心，我的眼神牵挂，笑着回头人们，总是像被沙哑，也许像在无语，不停不。3、2、1 go。你最近过得好吗？你以后别再给我打电话了。在每个失眠，一再次抱你在怀里，可我的每段回忆都在心里，怎么忘记？最难过的时候，你都在身边，劝我不要放弃。现在只有一个人躺在空荡的